这是一个能让外语培训机构集体失业的神仙网站。每天认识一个变态网站第54期。今天讲的是，这里专门为 YouTube 和 Netflix 装上了超强的语言学习外挂，不管是看美剧、日漫还是韩综，它能瞬间把娱乐视频变成非常生动的教材。更炸裂的是，它彻底解决了看剧学外语时查词太慢的痛点，不仅支持双语字幕对照，还内置了交互式词典，鼠标一指就能看释义，根本不用暂停去翻字典。比如你看全英泰的演讲，遇到长难句没听清，鼠标悬停在字幕上就能看解释，按一下键盘还能单句循环洗脑，直到彻底听懂。真正做到看完一部剧顺便背完几百个单词，最良心的是居然完全免费。